学们好，我是王老师。今天我们要来讲的是单词的发音练习，也就是声调的练习。声调的练习，我们先来看二声和一声的练习。二声和一声的练习，เสียงสองกับเสียงหนึ่ง十鸡烟尖时间歌我国鸡鸭家国家滋我左特烟天昨天摸银明特烟天明天呢言年七英青年轻接下来是二声和二声的练习银行银行楼房了偶楼佛昂房楼房乐安蓝七油球篮球摸银明乐言年明年吃昂长吃昂成长城接下来是二声和三声的练习เสียงสองกับเสียงสาม词典词的言点词典波音频波音频歌我果苹果泼一啤鸡油酒啤酒呢油牛呢奶奶牛奶一偶有一泳泳游泳接下来是二声和四声的练习เสียงสองกับเสียงสี่ le an lan si er se 蓝色喝完环机应境环境喝安寒机压价寒价呢有牛肉肉牛肉一偶游戏一戏游戏三声和一声的练习เสียงสามกับเสียงหนึ่ง狮偶手鸡一鸡手鸡了偶老师老师摸诶美特烟天每天喝矮海波烟边海边一乙乙鸡鹰精已经接下来是三声和二声的练习
师偶手，知我拙，手拙。乐敖老，知恩人，老人。摸诶美，乐延年，每年。喝矮海，摸延绵，海绵。一已矣，七言前，以前。三声和三声，狮偶手，波摇表，手表。雨衣雨雨，丝昂伞，雨伞。摸诶美，喝敖好，美好。西已洗，滋敖早，洗澡。波摇表，一安演，表演。接下来是三声和四声的练习。狮偶手，特奥套，手套。一偶有，一用用，有用。摸诶美，乐意利，美丽。歌俺感西叶谢，感谢。波摇表西艳现，表现。四声和一声的练习，想四及想两。摸燕面，波凹包，面包。西亚夏，特烟天，夏天。的燕电，的恩灯，电灯。吃暗唱歌，歌唱歌。鸡燕健，科安康，健康。四声和二声的练习。摸燕面，特窈窕，面条。七欲去，乐延年，去年。的燕电，吃齿，电齿。风物复，西移习，复习。的意地，特无图，地图。接下来是四声和四声的练习。的燕电，和我啊话，电话。狮未睡，鸡要叫，睡觉。的燕电，狮
是电视。鸡雁见，摸雁面，见面。喝暗汗，滋字汉字。好了，同学们，今天我们讲到这里，同学们不要忘记去练习声调，再见。